你还想要多少空间？初瑶，我不知道我要跟你多少空间才可以。我在你家，我装着你说我为了照顾你妈情绪，这都可以，我为了你我认。啊，我在公司也只不过是想保护你，照顾你而已。就算这样，你都觉得过分。是，我是觉得过分。你把我们的关系弄得这么昭告天下、公之于众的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有一天我们不在……你说什么？林初瑶。 我们俩在一起才多久，你就想着要分开？你就这么不相信我，这么不相信我们之间的感情吗？啊！你看看我，我每天在公司楼下守着你，不就是想早点见到你吗？我怕你工作太累，太辛苦，怕你受别人排挤。你呢？你为了我们之间的关系，你又做了多少？付出了多少？好，你对我做的，我很感谢你。子墨，你有没有想过？ 我们的生活一开始就是不对等的。我不想说了，我先走了。初瑶，别跟着我。